为了庆祝我18岁的成年礼，养父母全家拉着我出门旅游。刚下飞机，爸妈就像变了个人，任由弟弟将我的身份证掰断扔进下水道。接着他们伙同人贩子将我带上一辆不知通往哪里的车。路上我一直哀求他们快带我回去，因为我发现这辆车要去的地方是我祖祖辈辈生活的大山，而他们口中想娶媳妇的人是我的大伯。他们对我出了名的护短，要不是想让我有个好前程，也不会把我送出去。这一去，不知道遭殃的会是谁呢？既然他们想要卖了我，就别怪我心狠手辣。我倒要看看他们知道这里是哪后要怎么逃出去。看到越来越熟悉的路，我心里明白，爸妈这是要把我卖回大山。可这原本就是我出生的地方啊！我们整个村子的人最是护短，尤其是我大伯，他们好不容易才把我送出去。要是知道这家人又把我卖回来，想到以往惹到我的那些人凄惨的下场，我浑身开始发抖。见我这副模样，弟弟嗤笑了一声：“你这垃圾也想跟我抢爸妈的财产？”听他这样骂我，我抖得更厉害了。曾经有个人不过随口说了句我是个米虫，被哥哥砍掉4只，割去舌头丢进了米缸中，倒进千万只虫子啃食他的身体，直到整个人被啃成白骨。要是让他听到弟弟这样骂我，我不敢再往下想，颤抖着开口：“我保证不跟你抢，快送我回去吧，回去后你们要跟我断绝关系，我也答应你们。”一旁的爸妈闻言往我脸上啐了一口：“呸！鬼话连篇的臭丫头，当初领养你就是个错误，根本就是个扫把星。没想到你这赔钱货什么的都带不回来，当年就该把你这小贱人直接掐死。”听着他们的话，我的脸色更加惨白。曾经村子里还没有这么封闭的时候，还会有老师来教孩子上学，有的见识短浅的老师在背后腹诽我是个赔钱货后，当晚就被大伯缝上了嘴，丢到狗场里面任由恶犬撕咬致死。他的惨叫整整回荡在狗场一整夜，是活活疼死的。想到这，我抖得更厉害了，声音带上了哭腔：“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们把我带回去吧，我保证再也不纠缠你们一家人了。”爸妈却冷笑：“现在知道错，晚了。”他们开始盘算，要将卖了我的钱拿给弟弟买房娶媳妇。那人说丫头买进去还挺值钱的，可以当生育机器，到时候能赚不少。我爸默然道：“可是这丫头性子这么呆滞，长得也没那么出众，应该不会被人看上吧？会不会卖不上好价？”我妈在一旁有些担忧：“爸妈，你们不用担心，我早都打听过了。”我弟挑眉笑得阴险。李大伯说像她这样一无是处、长得能看得过去的女人，去了可做的活多着呢。我立刻捕捉到了关键信息：李大伯，这不就是我大伯吗？那个伯伯我认识的。你们要是不想死，现在立刻打视频电话给他，只要他看到我，他会告诉你们真相的。我焦急万分，只想救他们一命。如果伯伯看到被拐卖的人是我，一定会想办法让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因为我从小就跟着伯伯长大，伯伯跟爸妈的感情特别好，对我很跟亲女儿没区别。还有哥哥，哥哥从小最疼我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我被卖回来了，他们全都要玩。你们要去的地方有我认识的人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是你们绑架了我，你们都会没命的。如果你们不信，可以让伯伯先看看我。我已经急哭了，可爸妈和弟弟却以为我在吓唬他们。弟弟抬手一巴掌扇到我脸上，我的脸颊立刻火辣高肿起来。你这贱人死到临头还敢威胁我们！爸爸抬脚狠狠踹在我肚子上，妈妈用高跟鞋跟碾压我的脸。我只感觉满脸剧痛，温热的血液不断流下。此时弟弟的手机响了，货没出啥问题吧？给我看看。电话那头的人正是伯伯。我挣扎着想爬起来，却被妈妈踩着脸动弹不得。大伯救命，是我啊！我用尽全力高喊出这句。弟弟瞬间变了脸，捡起一旁的木棍朝我嘴里捣来。伯伯是你这个贱人能叫的！妈的！木棍上的刺戳得我满嘴血沫，牙龈和舌头全被捣烂，疼得我只能发出呜呜的悲鸣。电话那头的男人迟疑了一瞬，刚才是不是有人喊我大伯？弟弟连忙对着手机陪笑，是那个贱货，他刚才听到您说话，
乱喊的，爸妈也连连点头哈腰，对对，那件丫头刚才听到您的声音，乱喊的。说着，爸爸抬腿又在我嘴上猛踢了一脚，给老子安分点，别用你的贱嘴污了老板。嘴巴传来火辣辣的剧痛，我能感觉到他已经高肿了起来。行了，让我看一眼吧。总觉得这个声音很耳熟。大伯不耐烦催促，弟弟讨好的蹲下，将我的头发抓了起来。手机摄像头对准了我的脸。这一刻，我心里满是希望和欣喜。只要伯伯认出我，他一定会命令爸妈赶快放了我。就这，看不出来哪里好看，你们不会是唬我的吧？伯伯有些失望，摆了摆手。我的心彻底沉入谷底。他没认出我。通过手机屏幕反射的光，我看到了自己现在的样子。脸颊高肿，嘴唇冒血，眯缝着眼睛。难怪伯伯认不出我了，我自己都要认不出自己了。爸妈和弟弟竟然对我下此毒手。明明我对他们那么好，挣钱了也会第一时间带回家里。我越想越难过，想放声大哭，却只能发出呵呵声。弟弟将我拽着头发甩到了一旁，着急对大伯解释道：不是的，他长得确实跟洋娃娃一样好看，就是一路不老实挨了打，脸受伤了，养一养很快就能好的。说完，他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。爸妈在一旁小声嘀咕：坏了，要是他不满意，会不会迁怒到我妈？我也担心这个。小宝，快把那小贱人的身份证拿给老板看看。妈妈小声提醒弟弟。弟弟眼睛一亮，连忙往怀里掏去。李伯伯，小弟绝对不敢骗你，我有这小贱人的身份证，你一看就知道她长得多水灵了。行，拿来看看。大伯懒洋洋道。我心里重新燃起了希望。虽然大伯这几年偷偷的只远远见过我几次，但他不可能认不出我的样子。下一秒，弟弟将我的身份证对到了摄像头前。我精神大振，大伯，你可千万要仔细看清楚啊。姿色是不错，就是头发短了点，像男的。这名字太难听了点，熊海志。哈哈哈哈。大伯开怀大笑，弟弟收回证件松了口气。我这才绝望想起，自从我被爸妈收养后，弟弟趁我熟睡剪掉了我及腰的长发。爸妈给我改了这个难听的名字。以前哥哥根本不允许我剪头发，说长头发才像小公主。大伯给我取名叫李欣儿，寓意我是他们的心肝宝贝。可是现在大伯却认不出我了，我的脸现在根本看不出之前的样子。大伯怕打扰我的生活，只在我小时候偷偷看我，只记得我小时候的脸和我一头标志性的长发。他根本就不可能认出现在的我。想到这，我绝望了。弟弟对大伯又美言了几句，挂断了视频电话。爸妈连忙问他，说好的20万不会有问题吧？弟弟嗯了一声，阴冷的目光盯着地上的我。姐姐，你根本就不应该出现在我们家里。你只不过是外来的人，这几年没钱花爸妈的钱，这都是你欠我们的，现在也该还给我们了。我心中一片苦涩。这段时间，我才知道爸妈一直对我抱有仇恨的心理，只因为当年领养我后花了不少钱，又在弟弟出生后毛手毛脚没照顾好他，全家人都觉得我是个不祥的赔钱货。可笑我这18年来一直抱着期待和幻想，认为他们会一直把我当成家人，他们一定会很爱我，像电视里正常的家人一样爱我。所以好不容易从山沟沟里出来之后，才会那么期待属于我的父母，却没想到他们笑着认下我，只是迫于当时给的钱。他们根本就是为了当年那些钱。见我躺在地上无声流泪，妈妈拧了拧眉。对，要不是这小贱人，我的小宝怎么会生病？要不是他，老婆你也不会被公司辞退，他就是个灾星。爸爸也附和骂我。我哭着努力开口，可我真的不想害你们，所以我才想告诉你们，快点放了我，把我带过去，真的会死的。他们一怔，然后面面相觑，笑了。你这贱丫头倒也聪明，不过死不死也不一定。劝你放聪明点，没准还能保住一条小命。爸爸骂骂咧咧将黑头套扣到了我头上。我很想告诉他们理解错了，我说的会死，指的不是我自己，而是他们。
可看着眼前恐怖又冷血的一家人，我决定不再救他们了，就让他们体会一下我说的生不如死吧。2天后，车子停了下来，我被他们压下了车。头套摘掉的瞬间，我被眼前熟悉的环境惹得有些伤感。果然是我生活了18年的老家。村子门口的石狮子上，还有我小时候调皮画上去的黑眼圈。见我四处张望，若有所思，爸爸狠狠扇了我一耳光。贱丫头，给我老实点，不该看的别瞎看。过了好一会，村子大门开了，里面走出来一个高大的汉子，正是哥哥。弟弟上前搓着手笑道：“老板你好，人给你带来了。你看。”哥哥往我身上扫了几眼，皱眉道：“你们把人打得也太惨了点。”这2天，爸妈和弟弟没少拿我出气，甚至怕我像上次一样乱说话，把我的嘴巴也用胶带封了起来。没办法，这件丫头不老实，性子倔得很。爸妈陪笑解释，哥哥点了点头。再倔的烈女，来这也就老实了。走吧，今天你们运气好，村长说要选几个体质好的妞去做穿刺。他要是能被选上，到时候成功生下孩子，还能多给你们分几万。我心里一惊，他说的村长正是我的大伯。来不及反应，我们4个全部被人套上了黑头套。这里的环境外人不能看，到地方了再给你们摘下来。哥哥见爸妈和弟弟有些慌，出声安抚了几句，几人心中稍安。一路上，我们被压着不断经过各种厂区和隧道。好了，摘下来吧。哥哥吩咐，我们头上的黑罩子被人取了下来。我发现房间里站着10几个跟我一般大的女生，她们都像我一样，浑身是伤，满眼惊恐和泪花。哥哥掏出电话拨通：“村长，人都带来了，您可以过来选了。”“好，马上来。”大伯的声音传到了我耳中，我的心脏疯狂跳动起来。屋外的脚步声此起彼伏，越来越近。推开门的瞬间，大伯的眼睛对上了我的。“伯伯，救我！”我想朝他求救，嘴巴却被堵上，只能发出呜呜声。大伯有些疑惑，指着我问道：“这丫头是？”一旁的村民立刻走过来：“哦，刚才新送到的，家人在这，一会签完字拿钱就可以走了。”爸妈和弟弟连忙点头哈腰问候大伯。大伯嗯了一声，上下打量了我几眼，摇了摇头：“带去狗场吧，太瘦了，我这里用不到。”我心下大惊，狗场那里的负责人跟我有仇，要是我被送去他手里，就算知道我的真实身份，我也难逃一死。我扑通一声跪在了大伯跟前，抬头绝望地看着他。养母眼里闪过一丝光亮，转头问哥哥身边的人：“这丫头的身份弄清楚了吗？”那人连忙点头，命弟弟将我的身份证掏出来。他本人长得还行，就是这一路挨了不少打，去狗场绝对够用。那人解释着，将我的身份证递给了大伯。下一秒，我看到养母捏着身份证微微颤抖，指尖泛白。熊海志，他冷冷念出了我的名字，转头看向爸妈和弟弟。对，这丫头命硬得很，克得我们全家差点都出事，起个贱名好养活。爸爸讨好的解释，妈妈在一旁附和：“对对，但既然卖给你们了，自然是你们说他叫啥就叫啥了。”弟弟察觉到大伯的表情不太好，低声问旁边的人：“哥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快点签约拿钱了。”哥哥示意他闭嘴，然后小心翼翼问伯伯：“主任，那我先带这丫头去酒庄。”大伯没有回应他，而是将我从地上扶起，然后颤抖着用手撕开了我嘴上的胶带。我红肿破烂的嘴刚刚结的痂被带掉，又开始流血，血滴在了伯父崭新的衣服上。村民脸色大变，一把将我扇开，蹲下身帮伯伯擦起了衣服。贱丫头竟敢弄脏村长的新衣服，滚一边去！大伯表情冰寒，抬脚将那人踹翻在地。谁让你打他的？那人坐在地上怔愣了一瞬，立马否认。村长，我也是刚才见那丫头冲撞了您才出手教训她一下。我问你，她脸上和身上的伤怎么来的？伯伯的声音愈发冰寒，脸色阴沉到了极点。是他的家人干的啊，不关我的事。村民此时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，赶紧开口撇清自己。爸妈和弟弟也一脸懵逼。
这贱人不配合，一路上很闹腾，所以我们才……弟弟抢笑着解释，话还没说完就被伯伯甩了一耳光。你叫谁贱人？他的眼神像要刀死弟弟一样。弟弟捂着脸满是不可思议，却不敢再开口。爸妈眼见他挨打，心疼的上前替他解释，您别怪我儿子，他就是被惯坏了，既然这丫头是你们的人了，我们自然也不好再打骂他了。伯伯脸色稍霁，他自然是我的人。爸妈松了口气，以为没事了。那没什么事，我们就先走吧。他们看似是询问，实则一直冲坐在地上的村民使眼色。村民立马站起来陪笑，村长，那我先带他们去签约。大伯冷冷吐出一句，不用了，他们回不去了。爸妈和弟弟大惊失色，连忙表示自己这2天也是被司机蒙着眼过来的，根本没看到什么。如果是因为看到村子里的情况的话，他们可以保证回去绝对忘掉。哥哥也有些疑惑，以前像这种熟人介绍来的，到村子门口也没啥事，反正他们既不知道咋来的，也不知道村子里面啥情况，最多就是看到了个大门而已。爸，他们也没犯啥忌讳，为什么把他们留下来？哥哥本来想问清楚，却被大伯一巴掌甩到嘴上。你脑子是不是蠢？我留下他们自然有我的理由，你等着回去我怎么抽你。此刻我终于缓过来了，许我开口。伯伯，不等伯伯反应过来，妈妈抢先冲到了我跟前。小贱人乱喊什么？这没你说话的地方。真恶心，把人家地都弄脏了。他抬脚还想踹我，却被伯伯身边的2个大汉钳制住。大伯叹了口气，蹲下身，心疼地摸着我的脸。你怎么被人打成这样了？他的声音很温柔，我却觉得心里委屈万分。大伯每次用这样温柔语气说话的时候，恰恰表明他起杀心了。对不起，几天遭受毒打，没怎么进食的我，一直凭借一股信念强撑着，直到大伯认出了我虚脱了，只想昏过去。这句对不起，我是说给自己听的。过去的18年，全家人始终认为是我害了他们。今天我终于决定要害他们了，心里竟然有些难过。我一直坚信自己不会变成大伯那种人，可今天我还是为了自保变成了一个坏人。尽管我是为了自保，可大伯是我血脉相连的家人，只有他才对我最好。妈妈听到了我这句对不起，连连对大伯求饶。对不起，都怪这丫头弄脏了您的鞋，我们赔。爸爸也赶紧附和，对，多少钱我们都赔给您，只求您放我们3个人走。弟弟却不满道，凭什么他犯的错要我们承担啊？不是说好了钱留着给我买房娶媳妇吗？大伯笑了，摸着我的脸悠悠道，之前是我的问题，以为把你送出去就会有好的人生，他们会把你当成亲生孩子宠爱。宝贝闺女，这世界上只有大伯和哥哥姐姐最疼你了，别怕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惊呆了。我哥终于反应过来，双腿一软跪在了地上，口中喃喃道，你是杏儿妹妹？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明明之前还是好好的呢，怎么出去一趟就变成这样了？大伯置若罔闻，从怀里掏出一张手帕，轻轻擦着我脸上的血。从小到大，我们都舍不得动你一根手指头，现在你却被打成这样。杏儿，我虽然只是你伯伯，可却把你当成亲生女儿，他们真是畜生，居然敢这样对你。刚刚在车上也跟着动手的村民彻底崩溃，扭转身体对着我，将头磕得咚咚作响。对不起，我刚才没认出您是村长的侄女，对不起啊。爸妈和弟弟已经石化在原地，他们面面相觑，根本没弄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直到那个村民将头磕得鲜血直流，大伯才不耐烦挥了挥手，嘘，安静点，我们杏儿好像睡着了，去叫医生来给他验验伤。那人如蒙大赦，起来往外跑，留下原地的我爸妈和弟弟3人惊慌失措。伯伯起身指着妈妈的右脚道，刚才你是想用这只脚踹我的宝贝女儿吧？去，把她这只脚砍下来喂狗。妈妈脸色惨白，尖叫着求饶，却被大汉架走了。大伯拨通电话，对着很久才回一次家的2个姐姐道，杏儿回来了，不过受了点伤，你们快来看看吧。
电话挂断后，他指着我继续问：他脸上的伤是谁弄的？两人抖如筛糠，弟弟甚至吓得尿了裤子。是他，跟我没关系。他抬手指向爸爸。爸爸没想到会被自己最珍爱的儿子背叛，满脸不可思议。逆子，胡说什么？不是我，他脸上的伤是他妈和他弟弄的啊，我就打了几巴掌而已，你撒谎。爸爸，你踢了姐姐的嘴，差点把她踢吐血了都。弟弟尖叫起来。伯伯扯出了一个诡异的笑。这样啊，那把他的嘴缝起来吧。缝之前未点好的。后面的两个大汉应声，拖着爸爸往外走去。此刻，房里只剩下了弟弟对着大伯，他吓得坐在了自己的尿里。我没伤害过我姐姐，真的。此刻，其他人带着医生回来了。医生迅速帮我查验起了身上的伤，表情很严肃。小姐整个口腔都被捣烂了，脸也被人打肿了，谁敢下这样的狠手啊？见大伯表情很不好，那个村民立刻指着弟弟道：是他捣烂的。当时我们视频通话，他让我验货，那个时候他用木棍捣烂了小姐的嘴。大伯笑了。这样啊？弟弟急得颤声反驳：那也怪你，他当时喊你大伯救命，你怎么能没听到呢？我还把他身份证拿给你看了，你都没认出来她是小姐，要不是你，我们怎么会这样打她？他喊出这句的时候，两个姐姐恰好赶到。见我这副惨样，姐姐大怒：爸，你不是之前偷偷去看了星儿吗？你怎么会认不出来？说完，看向了大伯身边的人：你跟在爸爸身边这么久，星儿你也看不出来吗？让人将他打成这样，你是不是找死啊？村民又跪在了地上，连连磕头：姐，我真的没认出来啊！他们把他头发都剪了，还给他起名叫什么熊海志，把他打成那样，我怎么可能认得出啊？小姐那样尊贵漂亮，如果是完好的，我怎么可能认不出她呢？哥哥闻言眼睛开始泛红。妹妹这一头长发，从小是我亲自帮她洗的，养护的那样好，你们竟然剪掉她！去，把她扔进锅里，全身的毛全部给我烫掉！弟弟大惊失色，还想求饶，也被带走了。我在医生的救治下挂上了营养液，脸上和身上的伤也被细心消毒包扎了一番。面对关心我的伯伯和哥哥姐姐，我简直要哭了。他们对我很好，从小就是有什么好吃的都先给我吃，出去玩也要给我带礼物。当初我被送出去，他们也是鼻涕一把泪一把的。他们舍不得我，又真心爱我。我从电视和新闻里认识到了，他们做的这些事都是违法犯罪的。我不愿意，也不想变成跟他们一样，但他们是我的家人，打断了骨头连着筋，况且他们爱我。我期待自己被领养后有个光明的未来，到时候我就可以让他们从大山里出来，我会好好照顾他们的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在家里受尽折磨，就算出了大山，我的前途也是一片渺茫。想到这，我无声流下了眼泪。为什么呢？我只是想拥有一对爸爸妈妈，过幸福的生活而已。我没想过要害谁，也从来没有沾染过任何不该沾染的东西。是了，我也有错。他们养大我的钱都不干净，上面沾满了无数人的鲜血和眼泪。即使我再这么撇清自己，也还是逃不脱报应。只是我没想到自己的报应竟然是自己最后被卖回来了，还是被自己所期待的父母。见我哭了，姐姐满脸暴力：妈的，把我的宝贝妹妹伤成这样，你是怎么管理手下人的？她呵斥哥哥。哥哥连忙抬脚踢向一旁跪着的大汉：从今天开始，我不是你大哥，竟敢伤害我妹，你这个族长做到头了。大汉惊恐求饶，却被伯伯冷冰冰一句话打发了。既然这双眼睛没什么用，认不出人，那就挖了吧。大汉被保镖拖着往外走，哭嚎求饶声响彻走廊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小时候，我就是听着这些声音长大的。此刻我只觉得胸口闷痛，哇一声吐了出来。伯伯和哥哥姐姐紧张不已。医生，到底什么原因？快治！治不好他，小心你的命。医生连连应声，建议将我挪回柔软舒服的大床养病。我被保镖们抬回了自己的公主房。被送出去后，我的房间依旧被打扫得一尘不染。我知道伯伯是怕我回来之后没有地方住，
姐姐还命人替我换上了新的粉色4件套。我的床头更是堆满了各种新的毛绒娃娃。妹妹，姐姐一直在等你回家，每天都会在你床头放一只玩具。好在你终于回来了，喜不喜欢？她有些忐忑问我。我没有开口，只是轻轻摇了摇头。这些东西我自然是喜欢的，可是现在我提不起兴趣，这一路上经历的实在是太多了，让我有些自顾不暇。想到这，我喉头发痒，剧烈咳嗽起来。医生连忙吩咐佣人将这些毛绒玩具都拿走。小姐现在对带毛的东西很敏感，一不小心吸进去可能窒息的。听她这样说，姐姐赶紧帮佣人往出搬了起来。有人来禀报说他们组长被挖出眼睛后疼昏了过去，问姐姐怎么处理。哦，喂他自己吃下吧，来世好眼睛放亮点。下属遵命去了。过了一会，哥哥的属下也来报了。那男孩一开始下锅嘴里不干不净，后来水温上来后还想跑，被我们压在水里一直叫。最后水开了，他全身的毛包括头发已经都烫掉了。只是人好像也熟了，哥哥很满意，熟了就熟了呗，切成块去喂鳄鱼。我浑身汗毛炸起。此时伯伯的保镖也在门外向他开始汇报。那个男人被我们灌下了2斤活的蝎子，然后把嘴缝起来后，蝎子从他胸膛破开了一个大洞出来了。他人也断气了。伯伯嗯了一声，有毒的尸体也废了，拉去乱葬岗烧了吧。虽然我知道自己在这样的环境下长大，但是贸然听到这些还是有些后怕。可他们活该的，不是吗？一阵痛意袭上我的心头。来这里之前，爸妈和弟弟对我一路辱骂和拷打，那个时候我就已经预料到了他们之后的结局，可我还是没想到他们会这样惨。伯伯，我努力开口。伯伯眼睛一亮，大伯在这儿呢，怎么了？你跟大伯说，希儿别怕，咱们一家人都在这儿，别怕，那些坏人已经受到惩罚了。我在他耳边喃喃道，饶了我妈妈的命。大伯僵住了，他将我轻轻放回床上，叫了刚才的保镖进来。那个女人怎么样了？右腿被砍掉喂狗了，人昏了过去，大出血，但还没死。去给她包扎一下，别让她死了。保镖领命去了。我心下一松。爸妈，弟弟，这一切都是你们咎由自取的。妈妈，你总说我什么都不能为你做，被你收养之后没做出什么成就。那么这次我报答你了，我留下了你的命，我让他们把你救下来了。这算不算我给你的礼物？最好的礼物。接下来的1个月，我一直躺在床上养伤。其实我10天左右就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可医生害怕我再出什么事，硬是对大伯和哥哥姐姐说我需要卧床休养1个月才行。他们派了几个人全天伺候我，我除了待在房间里，哪也去不了。看电视的时候，我发现媒体播报说察觉到我们全家去云川旅游后失踪的消息。他们表示已经追查到了我们彻底失联的地方，并且发现过去的5年不断有游客在这里离奇失踪。警方表示会想办法查探情况，至于其他的，他们不方便再过多透露。正巧哥哥推门进来，看到我在看电视后，关掉了它。妹妹，哥哥想送你一个礼物。他表情有些期待和紧张。这1个月里，我对他很冷淡，甚至没有说过几句话。但现在我心里有了一个计划。什么礼物？我淡淡开口。哥哥眼睛一亮，献宝似的连忙从身后拿出了礼物。那是一顶漂亮的假发，与我以前的头发差不多的长度。哥哥知道你头发被剪掉，一直很不开心。正好前几天新来的女生头发跟你很像，我就让人扒下来做成了假发送给你。听到扒这个词，我忍不住生理反胃起来。哦，哥哥一脸紧张问我怎么了。我推开了那顶假发，胡乱找了个借口。它里面有毛，我喉咙不舒服，似乎想起了之前医生说的话，哥哥连忙将那顶假发拿了出去。是我大意了。哥这就把它拿去丢掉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勾起了嘲讽的笑。哥哥，你确实事事为我着想，满足我的一切。可是经过了社会上的教育，我也更清楚地知道我们一家人的所作所为是不正确的。大山里的一切都不能传出去，
这样他们会坐牢的。我不想让他们继续挣扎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软磨硬泡让大伯给了我一个手机，里面没有插卡，但联网可以冲浪。我知道里面有窃听器和监视的软件，所以我只是玩玩游戏，看看新闻，从不留下任何与外界连通的痕迹。我还去看了我的养母，她整个人像老了几十岁，满头花白的头发，皱纹横生，右腿整个没了，只能坐在轮椅上。见我来看望，她满眼怨毒，却不敢说什么。妈妈，我来看看你。我推着她的轮椅走到了湖边，此刻阳光正好。不需要你假好心。她吐出这句，有些忌惮地看向我身后的2个保镖。我不以为意笑了笑，你到现在也没意识到，造成这一切的根本原因不是我吗？是你们的贪婪和自私。他脸色变了变。我甚至一直在劝你们别把我送过来，你们会死的，可没有一个人信我。不是吗？妈妈脸色变得黯然，良久才哽咽道：他们怎么样了？他是最先被带走的，自然不知道养父母会如何对付爸爸和弟弟。爸爸吗？被灌下毒蝎子后开膛破肚死了，尸体被一把火烧了。是弟弟害的他。他喊着说是爸爸把我的嘴捣烂的，所以爸爸才会被这样虐待而死。我平淡回答他，可明明是弟弟把我的嘴捣烂的，他撒谎。妈妈颤抖起来。那小宝呢？难道你跟他们说了，是小宝干的？我摇了摇头，笑了。妈妈，我都已经昏迷了，还怎么说呢？不过弟弟也已经受到惩罚了。妈妈脸色惨白，死死抓住了轮椅扶手。我走到他面前，缓缓蹲下，直视他的眼睛。你还记得我刚回家那天吗？弟弟趁我睡着把我的头发剪了。说实话，我也没有多喜欢我的头发，可我的哥哥很喜欢他，所以当他听到是弟弟剪了我头发的那一刻，就命人将弟弟扔进锅里褪毛了。可怜的弟弟，听说活活被开水煮熟了，哥哥命人切碎了拿去喂鳄鱼了。妈妈再也支撑不住，目眦欲裂，抬手向我打来。你这个小贱人，你还我儿子的命来！他的手被人抓住了。是我的大伯，到现在执迷不悟，心儿，你就不该救下他。我起身摇了摇头。应该的，毕竟他虽然对我不够好，但他确实收养了我，我欠他一条命。大伯若有所思，松开了手。也对，要不是他，你也不会去城市里定居，考上好大学了。但伯伯担心他未来会伤害到你，还是不想让你们再接触了。说完，大伯命人将妈妈推回去，吩咐将她关进暗房，每天只喂1顿水喝饭，吊着命就好。对此我没有再说什么。妈妈被推走的时候，绝望嘶喊：志志，我是你妈啊，你救救我！我叹了口气。他收养了我，如今我留下他一条命，已经是仁慈。尽管不愿意承认，可我还是能感受到我心中承载的暴力，那是血脉里的传承，我永远不能逃避的事情。我本来想着用手机传递消息，让警察找上门来去制止这一切，但是与其这样，不如劝劝他们，让他们自首。自首跟被抓是不一样的判决。我现在有了能力保证能让他们过上好生活，虽然不能像现在这样赚钱，但起码有个出路。我去找了伯伯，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。伯伯心里犹豫。大伯，在我心里你就跟我爸爸一样，我希望你好好的，而不是继续这样每天提心吊胆，有一天被抓走，我只有你们了。要是你们也出事了，我自己一个人怎么办啊？我还想给你养老送终呢。最终伯伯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同意了我的提议，但他不会傻到把所有的事情全盘托出，只说了自己跟家人都参与了拐卖。至于我妈，她永远也不能说出真相了，因为她的舌头被人拔了。伯伯他们坐了10年的牢，我知道这样不够，毕竟他们做的可不止这些，但他们毕竟是我的家人，这10年我也成就了事业，赚得盆满钵满。去接伯伯他们的路上，心情也轻松了不少。监狱门口，我看见他们冲着我招手，这是我的家人，从此他们也只会疼我。至于其他的，这么多年的创业经历让我明白，只要他们真的爱我，其他的我早就不在乎了。
风雨欲来，我只想待在家人的屋檐下。